你那18剑阵是真的厉害，我在远处都已经感受到你的剑意了。但是你放出的剑要怎么收回来呢？现在这把伞是昌河找了搬家之人为我特制的。以前杀人使出18剑阵用的都是普通纸伞，不仅容易坏，每次用完还得自己把剑捡回来。不是我说，你以后若迫不得已用这剑阵去杀人，那岂不是还得从一具具尸体里把剑给拔回来？哼，世间哪有你这样的杀手啊！完成任务即可，他们已死，也看不到我这般捡剑的模样。哼，我以后啊，一定多接些任务，存钱给你定制一把好伞，要不然和你合作出去杀人，多丢人啊！给。好，真是谢谢你啊，大好人。昌河说，这不是一个刺客杀完人后该有的模样。这只是一柄剑而已，为什么必须要得到它，才能执掌暗河呢？堂堂雪月剑仙，竟然在背后说别人坏话。更糟糕的是，另一个说我坏话的人，好像也在这儿。剑仙之剑，浅尝辄止。再次相见，要叫你一声大家长。雪月剑仙客气了，叫我小川河也行，亲切。你欺骗了我，我决定要在这里杀了你。我本就不喜欢长风的决定，暗河这样的组织，根本不用存在于江湖之上。苏沐雨当大家长就可以存在，我一当就要斩草除根了。哼！看来我在江湖上的风评真的有点太差了。你的代号就是你在江湖上的风评，送葬师。难道你觉得有哪个字眼听起来吉利吗？曾经的暗河或许没有存在的必要，但我们想建立一个新的暗河。新的暗河，不再为杀人而活，不再活在阴影之中，还能行走于江湖之下的暗河。你们想如何改变？这就是我们的事情了。怎么，雪月城身为江湖第一城，已经霸道到不允许其他任何门派的存在了？我本就懒得管，也不想管，只是答应了长风罢了。就当是你们给了我一个承诺，若之后的暗河还如之前那般，苏长河，留好你的脑袋，我会来取。那苏沐雨的呢？他的头呢？为什么单单只取我的啊？也一并取了。呵呵。既然你这个死书生已经来了，我也不必在此多留。看到某些人很晦气，有机会再来找你打架。原来是找我打架的呀，
那还是不见了。凶婆娘！听闻暗河纸伞鬼和送葬师是很好的朋友，我一直想不明白，我觉得你和他是完全两条路上的人，但今天看见你们，我想起了书中的一段话，便明白了几分。什么话？隔窗闻漫雪，咫尺若天涯。是说我们两个人虽然相隔很近，但其实相距甚远。不，你们之间的咫尺与天涯，仅在一念之间。希望你们这次的咫尺，能走到最后。饭已经吃完了，酒也饮尽了，他把该说的话也都说了，我也该走了。你知道当初为何几位家主完全无视暗河的规矩，却依然要抢到这绵龙剑，才敢称登大家长之位吗？绵龙剑上必有技巧，剑柄之中藏着东西。黄泉当铺。世上最神秘的钱庄和世上最神秘的杀手组织，他们之间存在什么样的秘密？我只知道黄泉当铺里放着好东西，很好很好的东西，值得我们去探一探究竟。我们要带领暗河到达彼岸，洗脱杀手组织的污名，不再以杀人为生，成立一个立于光明之下的门派。最重要、最初始的东西，你知道是什么吗？什么？是钱啊，苏沐雨。暗河那么多年的钱财都不在筑地，那能在哪儿？自然是这黄泉当铺。那我们动身吧。那你在南安城的日子就要在今夜结束了。本就幻梦一场，总该结束的。我先将神医带回他房间休息。这么睡下去，怕是要惹上风寒了。都说这江湖多负义，啊呜！吓死你！神医原来一直在装睡。我本来是睡着了，不过就是有什么臭烘烘的东西突然走进来，我一下子就被熏醒。不必躲躲藏藏了，三官大人。黄泉当铺之中，我们是不会随便动手的。当年提魂殿见到你们二人，我便说应该把你们都杀了。哼，可我也说过，正是因为他们危险，才有将他们留下来的意义。而从最后的结果来看，或许当初杀死他们才是最好的选择。等你们许久了，今日见到了暗河的宝藏，又见到了你们，可谓是没有白来。夜魔掌，退！这样的功力，并非一朝一夕就能练出来，你早就偷学了。那你们赶紧下达诛杀我的手术，看看还有谁能听从你们的命令。黄泉当铺之地，也不是让你们打架的地方。放心，我们今日前来，也不是为了打架的。王掌柜，你怕是有些话还没有同他们二人说完吧？这不是正说到一半的时候你们来了吗？大家长，我还未说完的是，
你们手中的钥匙，只是能打开这间院子罢了。但是要拿走这里的东西，还需要另外一件信物。什么信物？这个。正是这个。钥匙可以打开这间院子，而这个腰牌可以拿走院子中的东西，二者缺一不可。哦，难怪提魂殿三关始终能够凌驾于三家之上。我知道你在想什么，你在想，趁着黄泉当铺来不及反应，就将我们给杀了，然后夺走这块腰牌，亦或是把我们跟王掌柜都杀了。若是有人敢在此动手，我黄泉当铺的火器和机关也不是吃素的。我只需轻轻一下，你们暗河的那些宝藏马上就会灰飞烟灭，付诸东流。诸位，还请你们仔细斟酌。难不成三关已经认可我和苏沐雨来执掌暗河了？你觉得如何？你们忽略了一件事情。什么？我们并不认可提魂殿，也不会再认可三关的存在。新的暗河之中，不会再有你们。唉，看来是我们自作多情了。不过你们是不是把事情想得也太简单了？这是一份要求。哼，莫不成三关中有人要成婚？这是邀请我们去赴宴？你们说想要一个答案，想要建立一个新的暗河，那么帖子中的那个人，二位需要见一下。我们要建立什么，和其他人无关。哼，天真！只要天启城中的那位愿意，一个念头，就能将这所有的宝藏全都摧毁。想必你们也很需要这些东西吧？你说的那人是谁？所见之人的先祖，在100年之前创立了暗河。至于剩下的，等你们到天启城之后，自然便会知道答案。你就收起你的研魔掌吧，在黄泉当铺杀人，也只有你这样的疯子才想得出。你当时讲的没错，无需我们主动出击，他们会自动找上门来。那便顺他们的意，在天启城中相见吧。小心啊！那是神仙笔，地上的一个字就是一道气，一会儿气随笔出，他想寻你的窍门。多嘴！二爷，速速离开！苏公子，救命之恩来日必报，那你自己多加小心。起！神仙笔，怎么写都是死的事。因为今日是你死期，神仙也难救。
小心啊！哎呀，这下糟了！这怎么还下死手呢？ 小心！苏梦雨，你干嘛呢？空手剑神眼笔，你不要命了？ 不愧为吴建城曾经的少主，居然会指剑。只是这门剑术伤人伤己，若久不练，一指成剑便废一指。所以我还有9指，便能挥9道剑气，3道剑气杀一人，足矣。是你父亲带我来的。哎，我作证啊，苏公子真的只是听曲儿。难道苏沐雨真是无辜的？那是自然。来了教坊司只是听曲，就像是我去了天启城的碉楼小住，然后点了杯普洱。你知道这叫什么吗？叫什么？又当什么立什么。 当机立断，二爷，帮我照顾白神医。哎，好。打架还有机会插嘴啊！你先照顾好你自己吧。先生，涂在你那根受伤的手指上。多谢。 白神医，白鹤怀，药王新百草的小师叔。久仰久仰。久仰什么久仰？我在江湖上根本就没有露过面，净说瞎话。所以你方才说的话，我也不信了。哎，不是我，哎，这姑娘，你这弄得我都不知道说什么好了。白神医看起来好像不太担心苏公子。 那是自然。当苏沐雨手中握住剑的那一刻，一切已成定局。你的天地转瞬即逝，我的天地。 一瞬便是永恒。我抹了毒，对穆家人用毒，就凭你，我这点毒自然伤不到穆家家主，但是嘛，
除非是苏静辉他亲自来，其他的人我不会放在眼里。就当你说的是真的。你要同时对付我们3个人，那你可就没有时间逼出你体内的毒了。现在这些毒对你来说可能不算什么，但是1个时辰之后还不算什么吗？哼，怕是到时候你也得需要那个神医来救你的命。苏长河，你真的是给我很多惊喜。恭送穆家家主。怎么样？方才2位可看到我的表现了？我这次可真是呕心沥血，肝胆涂地，我差点就死在这里了。回去记得在老爷子面前好好美言兄弟几句。主攻击的掌怀剑，主防御的秋风落，再加上主偷袭的白袖剑，几乎无懈可击。不愧是纸伞鬼，竟没过几招就看穿我的剑阵组成。不过你忘了，还有一个我在阵外观察着你的每一招，局外人总是看得更清楚一些。母生，东南凯门；母痕，正北修门；母凤，四海西海。三才阵又如何？剑阵是死的，而剑客是活的。再精妙的阵法，也有破解之道。你是如何在这么短时间之内找到破解之法的？我从一个以剑闻名的地方而来，在那里有专门的人研习天下剑法，也有专门的人破天下剑术。我父亲曾说过，若非剑仙，在其面前，没有人有资格提剑这个字。吴建成，你竟是出自吴建成！我未用18剑阵，你便败了。你以为我只带了这3个人？桃花面，是大吉啊！新阳，你来晚了。抱歉，抱歉，这场杀局不能让雪薇看见，要不然的话，她定是死也要护住苏沐雨。哎呦，把她骗走可费了我不少功夫。魁大人，又见面了。青阳兄，5个穆家的鬼，外加1个穆白，1个穆青阳，看来只能背水一战。小神医，希望能为你拼出一条生路吧。现下这阵，你可撑不了多时。妈的，苏长河那个臭小子，真不是个东西。哲叔来了。那个卵仔啊，在竹草里头走了个过场，喊老子在这个手淫，银我是收到了，还多出穆家7个鬼。哲叔此言何意呀？让你讲话了没有？哲叔还是这么喜欢营造出我很厉害的气氛。我还要营造啊？老子本来就很厉害。哲叔接下来怎么打算？我打算，老子不杀你，还能完成老爷子的任务。
怕是有些难啊。确实有点难。但我们两个毕竟也算是罗力之交啊。莫逆之交。对。哎呀，吃了没文化的亏。哎，要不这样子嘛，我们两个联手，先杀了穆家这几个鬼，剩下来就是我们苏家自己的事了。哦哟，穆家这几个鬼里面还有个能打的啊！久闻这书大名，就算不能打，也要假装能打呀。哎呀，这样子就难办了不？怎么样？愿与这书共同退敌。抱歉了，小木鱼。小圣医，又见面了不？苏家苏泽，奉老爷子的命，来送小圣医归西。鬼总部，狗东西！你究竟是哪个？我是白鹤怀，药王谷的神医啊。你母亲可是姓温？你刚才使用的鬼总部是我改良过的，普天之下我只教过他一个。是，那又如何？苏哲，你和白神医究竟是什么关系？要你管啊？好，我不管。来啊，动手！都给老子滚！苏哲，你到底是哪边的？你母亲的名字可是叫温若锦，小名阿鹤。是。那你是？我都还没来得及帮你起名字，贺怀是母亲给我取的名字，白鹤南飞，淮水相望。白鹤南飞，真是个好名字啊！你母亲在起名字这方面确实有天分。比如，狗东西。是啊，比如狗东西。原来他说的是真的。有没有受伤啊？苏哲，你竟敢与外族之人通婚！是有人子，违背族规，你和这个孽种都该死！屁话！整个安河都开始霸道杀大家长了，你跟我这个讲屁的族规！老子在外面找了个漂亮女人成亲，生了个宝贝女儿，你就在这个喊我坏了族规，那你呢？霸道杀大家长，不给你个凌迟处死都亏了！哼！吴越啊，我没想到在这个碰到我的女儿，帮我忙，我想跟我的女儿讲句话，不想挨你打搅了。明白了。真是意外的重逢啊！要是站在这刻的是你的母亲就好了。女儿就不行了吗？女也好，要是老婆的话就更好了。老婆再好，你不还是一次都没有回来？我不回来那是为了你们好。我看过大家长的记忆了，他明明给了你自由。是啊，他撮合了我魁的身份，
给了我自由。我满心欣喜地去了文家，但你的母亲还是患上了不治之症。你那个外公把我赶了出来，他跟我讲，我要是再靠近文家，靠近你一步，他就杀了我。当然，我是不怕他的，但是我后来想了想，我要是留到你的身边，确实会给你带来更多的危险。东西，喂，狗东西是你母亲喊的，你啷子也要喊我声爹嘛？狗爹！啊，得，哎，狗爹也是爹。你还杀我不？哎呦，这不就是一场误会吗？你看，现在误会解开了。大哥，再敢靠近我女儿一步，一判生死。哲叔啊，你这变脸的速度也太快了。都是自家兄弟，讲什么见外的话？少主，他们两人似乎准备联手。既然他们苏家要打，我们便同他们打。难道我们还怕了他们不成？那苏哲可是当年苏家第一高手。我家那个小厨师有句话你讲错了。什么话？我现在还是苏家最强的。这是什么邪术？木家的鬼虚阵法，小心！魑魅魍魉也敢在我降魔法杖面前放肆！阵还没起，就挨我破了。哲叔啊，当年我们共抗魔教的时候，怎么没发现你有这么厉害？那个在我女面前肯定要卖力点了嘛，对付那些魔教又不给银子，差不多就得了。哲叔还是留手了。哎呀，那两个小子还是有点本事的，给他们跑了。那我们接下来。你们父女二人重逢，我是不是应该先避开会儿？不必，你就站在这儿吧，不然更尴尬。这个危难之际，父女重逢，这种感应的情形，你就是我也没是好适应啊。那便边走边聊吧，时间紧迫，得快些回到筑巢中。好。这个苏哲实力未免也太过恐怖了。毕竟，他曾经是离大家长之位只有一步之遥的男人呢。回去我就要将此事禀报给父亲。这次，我们不仅要杀了大家长，就连苏家也要连根拔起。没错，你说的没错啊。可是，想要家主下定决心跟苏家的人死战到底，似乎还缺了一个契机。什么契机？你的死。